原来呀，中国的这些年轻人啊，基本是发一发牢骚啊，网上发一发帖，结果呢，被删帖的删帖，封号的封号，结果现在中国年轻人真的走上街上了。今天早上我还看到来自《纽约时报》的一篇文章啊，其中作者呢是我们非常熟悉的几位《纽约时报》的作者，还有一位呢叫做肖木一样，也是我们非常钦佩的一位年轻的啊，来自中国的这样的一位华裔记者，他呢是《纽约时报》的视频调查团队。我们知道《纽约时报》做了很多这种非常精致、细致的对于视频的调查，这篇文章透露出了一个让我觉得有一点惊讶的细节，在中国国内的这一些视频平台，什么快手啊、抖音上，有很多抗议的视频没有被审查掉。哎，这有意思。我们平时觉得中国这个审查已经是严密到让你觉得不可想象的程度了。你这个有人在微信上把头像变成了一个白的图像，空白图像，微信立马给你变回去了。有的时候大家在私下的群里面啊发一发青蛙的照片都被删掉了，认为你这是在指某一位前国家领导人。为什么大家上街？青蛙是谁？蛤蟆。这个对，我们想一想像谁啊，一会儿这也是我们今天讨论的一个重要的话题。哎，大家就说啊，说这个平时就觉得这个言论审查网络空间呢已经是真都透不进去了，现在出了这么大大家上街的事情，哎，居然在快手抖音这些视频平台上有很多这样的情况，到底出了什么样的问题？难道是我们内部啊里应外合，真的是这个中情局的势力已经打入到我们网安部门了吗？明先生，你怎么分析这个问题？我认为就是最近几个星期以来，我一方面非常的担忧啊，就是另一方面呢，我也感觉到有一个主观的期待啊，我希望中国的年轻人、中国的市民勇敢一点上街去抗议，因为这个清零政策、这个封控措施实在是太过分，实在是对人的不叫基本的权利，咱们不去管它。正常的生活都受到影响，那么这等下就不能下去。所以我一直以来就是支持年轻人，支持市民应该上街。但是另一方面呢，我又同时说了，你一定有针对性，一定有具体的政策的错误的指控。你不要讲很宏观、很宏大的事情，你一下子就逼到死角上去了。如果你是针对中国的错误政策，你提出批评、提出抗议，那么中国政府他就要做出一个回应。这个回应要么就是匿名、民意而动，就是说变成一个六四事件啊，因为双方就越来越激烈、越来越对抗。另外就是顺民意而为，那么呢，你就修正你的错误，这就使中国政治可能就变成一个良性的开端。这个良性的开端就是政府有错误，老百姓就表示愤怒。如果因为你的媒体不报道嘛，如果你媒体报道，我当然可以。那么你这种时候呢，中央或者是地方这些领导，他可能就听到这种声音，听到这种声音，他们就赶紧开会。即使中国的这种体制啊，他是非常紧张的，从地方到中央都是非常害怕出事。他一开会大家就商量，哎，某某大学他们主张什么，某某街道他们主张什么，大家讨论一下，因为他们也是人，他们也有子女，他们也有亲戚，他们会有一种感受，你知道吧？而且知道如果是根据这种情况上你让步，会不会他丢掉乌纱帽，会不会使他这个局势失控，他们有几分的这个讨论。那么现在中心部长换成了李秀兰啊，跟李吉不是一样的，都是神童，对吧？那么这个他也到哈佛大学，对美国的政治有一些了解，对美国政治有一些批评，但是同时对美国政治有很多的敬仰。当年他就批评这个新华社一个很可耻的记者，一个心理的记者写了本书叫《妖魔化中国的背后》。当时我的批评和后来我最近看到李书磊的批评几乎是一致的。为什么是妖魔化中国？你首先中国是个妖魔啊，你首先就是压制新闻、控制新闻，你这种老百姓在疯狂的这种不满，这个是一个在任何体制之下都应该是能够表达出来的。所以这一次如果是中国政府，我们现在还不知道，还在观察之中，如果你真的是顺应了民意进行了修正，那这不是朝野之间一个非常好的事情吗？皆大欢喜吗？对不对？年轻人显示出来了他们参与国家的这种热情，对吧？政府及时根据年轻人的要求做出这个回应，我觉得如果中国往这个方向走，中国的这种过去三年的压抑、过去三年的窒息、过去三年的愤怒，就可能会走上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轨道。因为我们看这30年，我们看到了很多国家的转型不是那么成功，不是那么成功的一个原因就是一下子就走到底，对吧？把那个领导人赶下台，甚至判刑，甚至还失去生命，对不对？或者是换掉一个什么东西，这得到的结果并不是那么好啊。那么中国国家又这么大，问题又这么多，如果大家都能够有一种建设性的心态来去，不把对方看成恶魔，
老百姓不把政府看成恶魔，政府也不把老百姓看成恶魔，大家都是面对一个解决问题的心态。我觉得这一次的视频是不是这样，我没有足够的证据，我感觉跟我的期待开始接近，因为我找不到更好的方式啊，因为你们就对抗干什么，难道又把学生抓起来，又把学生判刑，甚至又去搞坦克，对不对？因为中国的历史又倒退很多年，不可想象。所以我觉得现在这种情况正在朝我的这个叫他们叫什么美好的期待是什么往这个方向发展啊，就是想得美吧，想得美。我觉得对中国的前途，对世界的前途，不仅是中国的前途，对世界的前途都应该有一点想得美的姿态。如果你想得恶，那就往恶的方向发展，想得美不一定是往美的方向发展，但是可能性大一点。谢谢和平先生。哎，和平先生呢，这个是一个我们叫做乐观派啊。有的时候呢，事情想得好一点，那么当不了它成了怎么办啊？当然呢，也有别的这个研究学者给出了不同的解释。我看到多伦多大学的一位教授，他就提出了另外一个想法，说实际上呢，我们有这个如果是不了解中国的这个维安系统啊，会有这样一个印象，认为一切都是中央在管啊，是中央一个密不透风的大网把各个地方都管起来。实际上，中国的我们叫做基层维稳啊，很多是由居委会呀、小区呀、社区呀这些民间力量来形成的。但这一次有一个什么问题呢？经过三年严格抗疫，不仅仅是老百姓累了，你居委会那些负责管你的人也累了。所以有的时候啊，大家其实说白了真的是到这个份儿上啊，再封也封不下去了。我就听说啊，在北京上海有一些这个小区啊，本来是居委会也不知道从哪儿得到令啊，咱们这个小区封了啊，不行啊，大家都不要出来啊。结果呢，这个小区的这些居民呢，就拿出国务院联防联控机制啊，一条条去跟居委会主任去理论。居委会谈一谈，哎呀，大家都理解，别封了，直接就开了。就是现在的大家已经形成了这样的一个力量，这样的一个互动，在这样一个大家共同我们叫做大疲惫的这样一个情景下，反而是有了一些更多的空间。因为现在的确大家觉得已经到了某一种崩溃的临界点，你再这么僵硬的封下去，经济撑不住了，人的基本生活来源也没有了。